北京国安又赢球了，16轮不败，争冠路上越走越远。此役过后，苏宁结束5轮不败。赛后苏宁主帅奥拉罗尤发表了对本场比赛的看法。采访中，奥拉罗尤罕见的发起了牢骚，表示他们有很多非常非常有实力的队员，他们能在任何时间改变比赛走势，能创造出很多不一样的东西，能带球，能射门，能终结进攻。足球比赛是靠队员来踢的，这也是为什么很多队花重金去买有实力球员的原因。我们能教会球员技战术，去鼓励他们，但最终还是要靠队员去踢比赛。总结后，熊大的观点就是，足球是靠好队员去踢的，但我没有对手那么多。其实尽管特谢拉受伤无法登场，帕莱塔禁赛，但是苏宁现有的球员并不算差。埃德尔前意大利国脚，吴曦、吉祥、谢鹏飞的也是很有能力的本土球员，如果被要去和奥古斯托、比埃拉等去对比，那确实是不如对手出色。只不过熊大此番言论与其说是甩锅，更多的可能是对于施密特的不服气，自己的战术没问题，球员没有国安优秀而已。至于熊大口中所持哪些人不是好队员，其他人不敢说，相信一定少不了公认的水货博埃基耶。此役除了被裁判吹掉一个进球外，博埃基耶其余时间充分展现了一名黑油软前锋的各项素质，跑得慢，跳不高，停球远，这样的综合素质随便换一个国产前锋来，相信也不会差到哪去吧。从入了奥尔玛，再换成穆坎乔，再到如今的博埃基耶，苏宁的前锋是换了一个又一个，一直没找到自己理想的人选来和特谢拉搭档。看看现在的博埃基耶，是否会觉得还是当初的弱更强一点。此外，不给拉米雷斯报名而选择留下博埃基耶，现在俱乐部有没有一点后悔了？中超转会窗口已关闭，想换人已经不可能，如今只能寄希望于特谢拉早日伤愈归队，埃德尔尽快恢复状态，那时的苏宁方有一战之力。对此您怎么看？